每个夏天我都会到外公外婆的农场里度暑假，农场里不但景色优美，而且还有好多小动物，别提多好玩了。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就跟我一起来一次开心的暑假之旅吧。哈哈，出发喽。对了，忘了告诉大家，农场的名字叫豆芽农场。哪里冲出来的臭丫头，差点刮坏了我的爱车。老大，那个小女孩好像摔得不轻啊。管我们什么事，继续开车。哦，停车，你们给我停下。可恶。哎呀，你这个笨蛋，你怎么开车的你？哎，真是的。对不起啊老大，这乡下的路坑坑洼洼的，跟城里的完全不能比呀。咱们为什么要来这种地方啊？蠢材，当然是为了挣钱喽。等我把附近的农场都买下来，时来运火腿工厂就要发大财了。哎，阿川，最后一家还没被收购的农场叫什么名字？叫豆芽农场。老头子，你说想想怎么还没到啊？照道理早该到了。哎呀，不会路上出什么事儿了吧？哎呀，我说你怎么一点都不着急呀？哎呀，你着什么急呀？想想又不是第一次来，从车站到农场这么近，能出什么问题呀？你老太婆就别瞎操心了。哎，你看小佳，一点都不着急。你呀，应该向他学习学习嘛。这老头子真是越老越不像话了。快把报纸给我吧。那。刚说他不着急呢，怎么突然叫成这样了？哎，难道是？外公，外婆。哎呀，果然是想想来了。哎呀，想想，想想，你可到了。哎，你这是想想啊？
你身上怎么这么脏呀？出什么事儿了？我来的时候在路上遇到一辆可恶的汽车，横冲直撞的，还好我躲得快，只是摔了一跤，不然就麻烦了。啊，快让外婆瞧瞧摔伤了没有啊。哎呦，让你去车站接想想，你就是不去。想想没事吧？外婆外公，我没事，只是摔了一跤而已。不过那两个开汽车的人真是太可恶了。开汽车的人，想想啊，洗完脸出来吃水果。知道了，外婆。嘿嘿，小江，快来快来快来！小江刚刚还闷闷不乐的，见到你啊就活蹦乱跳了。外公外婆，小佳比去年重了好多呀，脑袋也更大了。当然了，你也比去年长高了呀。对了，我要去看看农场的其他小动物，看看大家都有些什么变化。哎，想想先吃个水果再去吧。不吃了。哎，这孩子。要先去看谁呢？先去看看那只老山羊吧。老山羊，你还认得我吗？我是你想想。咦，你怎么还没长出胡子来呀？好痒啊，走，我们去找其他伙伴吧。这奶牛越来越爱美了。奶牛小姐你好啊，你还记得我吗？好漂亮的花啊，谢谢你。好了，下一个该去看小猪猪了，来吧。小猪猪，小猪猪。快醒醒，太阳都快晒屁股了，你怎么还在睡觉啊？哎呀，快醒醒。小佳是在跟你开玩笑呢，吓到了吧？你看看，这一年时间里，大家都长高长壮了，只有你还这么瘦。拜托你以后多吃点东西，行不行啊？来，我们一起去外面玩吧，多运动，多锻炼，吃起饭来才会有胃口啊。走吧。哇，原来是豆芽农场的第一男高音呐！现在我们农场的小动物们都到齐了，我宣布豆芽农场一日游正式开始。第一站是菜园。今年的庄稼长得真好啊，外公外婆辛苦了。小佳你别跑啊，我要抓住你。别跑。头好晕呢。这个南瓜好大呀，让我试试有多重。原来是你呀，谢谢你哦。小猪猪，我们再去别的地方玩吧，走。
我爱大自然，我爱夏天，我爱豆芽农场。盼了一年，想想终于又来农场过暑假了。是啊，他还是那么可爱，只可惜他听不懂我们说的话。对呀，要是想想能听懂我说话那就好了。也不是没有办法。耶，你是说？喂，快到这边来玩啊。哎，这是什么呀？好漂亮啊。老大，咱们新建的厂房真是气派呀！那当然，等我收购了附近的农场，这里就是我的生产基地，到时候我们就可以大展宏图了。那是那是，到时候数钱数到手抽筋呢。我回来喽！哦，回来了，瞧瞧你。一天下来就晒黑了。是吗？这么快？现在是健康的小麦色。这是我在草地上捡的。你们看多漂亮。确实漂亮。这可不是石头。不是石头，那是什么？这是豆芽种子，一种很奇特的豆芽。不会吧，怎么像石头一样啊？你可以把它泡在水里试试看。外公说明天早上小种子就会变成豆芽了。哇，好期待呀。今天玩得好累呀，不过在农场的第一天真开心。今天的阳光好棒哦。耶，什么声音啊？啊，这是，哎，不会吧，我一定是在做梦，一定是，哎呦，啊，这是真的。哎，外公外婆，你们快来